民众的衣服都被吹得不断抖动，因为风实在太大了，有人还得边走边扶着头上的安全帽，就怕会被吹走。位在离岛的澎湖已经感受到强风来袭。 一波波大浪打来，激起白色的浪花。中台小选逼近台湾，离岛地区也首当其冲。绿岛虽然还没开始下雨，不过也已经刮起强风。港区里的渔船避免碰撞，也已经用绳索牢牢固定。 同样在台风最前线的兰屿岸边，可以看见掀起长浪。从早上开始，兰屿慢慢出现雨势，地面上还留有一滩滩的水洼。根据中央气象署的陆上强风特报，4号澎湖、金门、马祖容易有9到11级的强阵风，尤其兰屿、绿岛更会有12级以上，民众不可轻忽。澎湖县4号宣布停班课，下午有不少飞回本岛的航班宣布停飞，游客一早就到机场报到等候补位。现在是回不了了，没有位置啊，我们现在只有在哪？原定有澎湖飞往台湾本岛各航线有36个航班，那目前取消17个航班，人数大概有在150位左右。为了飞航安全，4号下午5点20飞往台北的飞机就是最后一班。至于5号下午航班是否会再恢复，航空公司表示会在开会讨论。不过民众出游碰到台风搅局，只好无奈更改计划。